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谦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玩一点新露谷物语。我们已经来到了第11天，来到这个世界的第11天。这个世界，看个天气预报。OK，你会觉得天气新闻娱乐，全天都会风和日丽，万里无云。我怎么听到外面在下雨？是我听错了吗？全天啊，风和日丽。哦。明天的啦，明天的天气啦，啊，搞什么？好，然后我们上一集好像最后收成了这些东西，然后我们还养了一只小狗啊，还没抱小狗，每天都要跟小哎狗嘞，狗嘞，狗怎么不见了？先看信好了，失物招领，我弄丢了我最心爱的斧头，如果你有捡到它，请尽快把它还给我。没有它，我非常不方便。任何找到它的人都能得到250块的奖励。OK，接受。我要去哪里找它的斧头？这真是 OK。罗宾弄丢他最珍爱的斧头，他上次用它时是在尼马尼牧场南边，马尼牧场的南边建造一个鸡舍。OK，马尼怒是吧？马尼牧场的南边不是啦，我家的狗嘞。哎，这怎么破个洞？不是不是，它在这边睡觉，外面在下雨哎。你不进屋子吗？会着凉哎。好，那我们就先去找罗宾失去的斧头好了。失去的斧头怎么感觉有点奇怪？今天也不用浇水哦，因为它好像自己会下雨的时候会浇水。南边。他说是南边的什么伐木场，是不是？我看看哈，南边的伐木，对，南边伐木，我知道了。我们先带一点东西出门，像是什么斧头啊、十字镐啊、镰刀，对，我们这些东西带着。OK，那我们就出发前往南边。南边最南边吗？哎，拿到他的东西，我们可以赚250块。这些东西是长出来了，是不是？OK，把这里再劈开一点，nice 哦。这是我上次不小心，锄头不小心敲到地板上。南边，一直往南走就会到了吗？南边，伐木的，斧头怎么会自己把斧头乱丢丢在那个地方啊？诶，这是什么？捡一下，三鬼。不，大葱，我其实有到稍微念，就是不是念啊，我有稍微去收集一下大家的留言，就是大家说其实可以不用那么早睡觉，我可以多花一些时间跟大家来交流。对，我也觉得跟大，我拿蒲公英嘞，我觉得多花一点时间跟大家交流，感觉还不错。所以我们今天如果事情提早做完的话，我们应该也可以去跟大家交流交流啊。这里是尽头了吗？被锁住了，这感觉很恐怖哎。南边，我们现在不是在南边呢，东南西北，对啊，南边是下面啊。找到他的斧头，这也太难了吧？他斧头到底放在哪里？到底是谁伐木伐一伐会把斧头弄丢的？真的是猪一般的队友哎。真的啊，怎么会发生这种事情？这个地方我好像之前有来过一次，可是他说他这个地方斧头掉在这里，哎，他怎么下去那里？我想要下去那里，沿海有地方可以下去吗？OK，我现在看起来好像是没有的。这里，什么声音？这里是下不去的，是不是？我被设计了。OK，这里是下不去的。我好想下去那里哦，那边好像有什么东西诶，两个，一个是罐子，另外一个不知道什么东西，这是桥吗？桥梁？怎么办？我觉得这里好像找不到罗宾的斧头诶。不是啊，罗宾你到底想怎样啊？罗宾弄丢的斧子，对啊。哦，马尼牧场南边哦，
南边的伐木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他的意思应该是指说，他的斧头掉在这个牧场的南边嘛？这里是马尼牧场嘛，对不对？没有错，应该是啊，应该没错吧？这是农场的南边，可是我没有看到啊，浪费我的青春欸，超级浪费的那一种。哦，干草、加热器、奶桶、剪刀。哦，我不该跟陌生人说话啊？不跟我聊个两句吗？真是的。购买动物，没有动物可以买。哎、欸，好难闻，臭水沟。文森特怎么锁上了？我还想去下水道探索一番呢。哎、欸，我偷看他们呢、欸，钥匙应该在钢瑟手里。我不知道那是什么。教授开博物馆那个，你为什么觉得钥匙会在他手里？有一次我见到一个生锈的大钥匙从他口袋里掉了出来。这种下水道的大门一定配得上一把生锈的旧钥匙。生锈的旧钥匙。嗯，什么声音？啊！快跑啊！里面有东西在动。OK， 交给我来。我专业的。哦、What？ 文森特是不是？不是文森特。你说在他博物馆馆长有一把钥匙，所以我现在应该去跟他去要钥匙，对不对 ？OK， 这个树好爱。还不能砍、欸，钥匙，钥匙，钥匙，我看一下啊，我先叫馆长，博物馆馆长，博物馆馆长住在哪、啊？天哪！我只知道村长，村长是博物馆馆长吗？好像不是吧？问一问他，你好，咕噜咕，在休息吗？没有，我在找钥匙。哦，有人也提到说垃圾可以不用就是急着把它丢掉，好像以后会用得到，用得到是吧？我们去买点我们去买点那个种子。对，我要说的是这个，我想要买一点种子。诶，这里有惊叹号。诶，昨天是文森特的生日，我们错过了他的生日。好，我们来买一些种子。OK， 我们买个30个种子。所以馆长到底住在哪里啊？这间也不对啊，这间也不是馆长啊，这间吗？这没有人，我刚才看里面有没有人，还是在右边。这里是村长，馆长。诶、欸、我没有跟馆长说过话吗？好像还没有诶、欸、是什么动物园馆长吗？不是动物园啦、啊、这个吗？这里是书库啊。 OK， 也不是这里啊。这里为什么音乐这么欢乐？这里是铁那个啊，铁匠啊，混乱。诶、欸、黄水仙。哇，这里还有一个、哦、JoJo Mart， 好酷哦！欢迎来到超市，我是叫莫里斯。欸、想要成为可口成员，我很乐意让你亲。喂、哎，这里居然还有这个地方哎、欸，可它卖比较贵、欸，25块，4天收成。哎、欸，我第一次来到这个地方哎、欸。他正在努力工作，没有兴趣聊天。那这一位嘞，要不要跟我聊个两句啊？哎、欸，他跑了，他跑了，拦住他，拦住他！我要跟他对个话。哎哎，昨晚喝的有点多了，现在不舒服，离我远一点。好凶哦！
我们现在是不是快达成介绍了？哦，还没，还有四五位。其实我花了很多时间跟大家讲话，但是似乎好像没有什么太特别的剧情哎，是我的错觉吗？怎么感觉没有什么太特别的剧情？还是说我没有去触发到一些特殊的东西的关系？嗯，我们先来看有没有办法把这个神秘的精灵叫出来。好了，为什么讲话断句变得那么奇怪？这里，嗯哼，山葵可以哦，我可以给他一个山葵。然后黄水仙，其实我是有的哦。蒲公英我也是有的。剩下这个是什么？翡葱。大葱，翡葱，我插一个翡葱哦，翡葱，翡葱我不知道我仓库里面有没有，我回去看看我仓库里面好不好，有没有好了，已经六点嘞，哦，感觉今天没做什么事情就六点了，是不是时间过得有点快啊？其实我慢慢有一种很奇怪的感觉，我说给大家听，我真的就是有点奇怪，趁我在走路的时候讲，不然通常这一段是会剪掉的。就是我觉得这个村庄有一种很奇怪的感觉，让人家觉得有点怪，我说不上来，就是感觉大家好像没有想象中那么和乐融融的感觉。大家会这样觉得吗？还是只有我会这么觉得啊？说不上来。说奇怪也没有到很奇怪，但是就真的不太舒服啊。我们先把一些东西给收起来。翡葱，我们需要一个翡葱。好，我们带着翡葱哦。然后我们拿个锄头。锄头在哪里 ？OK。总之就是一种很阴森的概念。我怎么把防风草种子放进去了？对，我们把它全部种起来哦。我刚刚讲到一半啊，就真的是，说不上的阴森，有种阴森的感觉，感觉每个人好像都隐瞒了一些什么事情一样。怎么了？该睡觉啦，叫成这样。怎么了？我们在那边抖，好，那现在是8:20，我觉得应该还不用睡。你看，就会有这种阴森的声音。我现在越玩这个游戏，我觉得越奇怪。大家不会这么觉得吗？还是只有我？真的只有我这样觉得吗 ？OK， 然后我们把翡葱 build complete 大桥修复。哦，它开花结果了。下一个是奖励哦，春天种子30个哦，他去哪里了？得了得了得了，出现另外一个板子了，那个虫虫搬着一个东西耶，得了得了，吓死我了，它有很多地方可以解啦，就是很像是解成就的概念。春作哦，防风草、绿豆、花椰菜、土豆，它会给我一个温室哦。我把防风草、绿豆、花椰菜跟土豆，花椰菜跟土豆我都已经有了，然后应该没什么太大的问题。它看到我就跑了。那这个呢？这个呢？它给我一个温室，哎，还不错。这是各种鱼啊。这还蛮酷的，就是一个成就系统。好了，我要回家睡觉了，差不多有10点了，有点晚了哦。我觉得我们还是花一点时间先把这个种子种下来好了，反正早种晚种都要在春天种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想说，赶快把它种一种啊。1、2、3、4，赶快种啊，我们就可以赶快睡觉了。30个，他送我们的是30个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把30个全部种一种。OK。我们去睡觉吧。Yes， 睡觉。